嚟啦，食飯啦，食飯。有一個呢度啊。有没有？哎，今天我们带你去一个好地方玩啦！来吧，走吧。进你这个大厅玩一下啊！驚係咪？媽媽不見你小孩在這裡笑，媽媽唔使驚啊！
等一下我就把小孩还给你了。他在这里玩一下，等一下出来了。哈哈，你这个毛都炸起来了。哇，你看那尾巴。哎，走了走了，妈妈找你们了，我们回去了。媽，啊 ，BB 翻嚟啦。驚啊而家，媽媽嗱嗱聲數仔啊，睇下夠唔夠數啊？呀！